我叫大顺，一直来自东北，拥有烟嗓、帅气、哈士奇、淡泊儿，爱吃苦瓜。我承认，最近苦瓜涨价不好过，只能吃草解解饿。哎，一点也不水灵，为了水灵的大苦瓜，我只能提前步入社会，承受我这个年龄不该承受的第一份工作。对，你没看错，共享哈士奇，其乐无穷，随期随走，方便你我他，免费帮开价。你的家里不够过，带我回家准没错。百里油耗尝一个，你不吃亏，我也快乐。若想包年包月包住家，每日仅需仨苦。